今天来教大家如何使用 iPhone 内建的白噪音功能。那首先我们进入设定，然后辅助使用，接着看到音讯视觉这个选项，然后这边有一个背景声音，我们点进去。那 iPhone 它总共是内建6种白噪音，那你可以自己选择你喜欢的播放。那这边可以调整音量，这边可以调整音量，然后下面这个的话是调整说，在播放音乐的同时，它的白噪音要多大声。那都设定好没问题之后，我们这边按打开。好，那这个就是 iPhone 内建的白噪音功能。